就是有另外一个问题是说，那会不会对于说就是一些比较少 data 的点的区块，它是不是就没办法就是预测到那一块？其实它要预测都可以，对，应该说你就算把它拉到，比方说我今天在一个圈圈内有很多点，然后预测圈圈外的也可以，对，只是说那个就有点，因为回给你其实你大家可以看得出来有点像内插的形式，对，所以你把它预测到外面的，那也没关系，没有点。也没有差，它要测也是可以测。我补充一下哈，如果周围的点很少，通常它就会很平，就是它离开它 variogram 的范围，就等于是没有点对它，就像你刚刚讲没有点对它做一下，它就是平。所以是我想问一个问题，就是说，就是会不会有一种方法是说，你在那个周围点离它比较远的时候，你用比较大的 sigma 下去算那个 prediction function， 然后用周围点比较密集的时候，用比较小的 sigma 下去算的时候，应该效果会比较好，对不对？因为以前在数值的时候，有时候就是在那种周围点比较大的时候，我们会用比较大的 sigma， 让周围就离它很远的点也可以对它产生影响，然后在那边产生一些 prediction 啊，对之类的。可是应该这样讲，这个方法它其实很强调的事情是，它会假设这个影响是全部不管你怎么看它都要一致性的。如果你要像你刚才那样讲，我会觉得就是你直接就是建两个 model， 会变成直接就是建两个 model 去做这件事。OK， 好，谢谢。所以我们不需要知道那些推导跟机遇，直接拿着然后丢一个 sigma 进去就可以算，对不对？其实有两件事情要做，一个是像刚才讲那些参数要做的，对。那另外一个的话是，因为刚才有讲到，一个是 universal quitting， 那另外一个是 ordinary quitting。好，那其实像这个例子来讲的话，我是用 ordinary quitting 来做的。那 ordinary quitting 的话，它的做法是怎么做呢？就是其实刚才有假设，就是说，好，我今天全地图它其实平均起来它的地价就是一个固定值，对，它不会随着其他的因素去做太多的，不会有任何影响，它就是。你怎么取，然后平均起来，它就是要一个固定的值在那。对，那当然你如果是这是 ordinary 啦。好，那所以在gradient 一开始有一个假设一个地方在 build 的时候，看一下哦。不好意思，这边。这边一开始你在建这个 model gstate 的时候呢，它其实会一开始要，它会问你一个叫 formulate 这个东西。这 formulate 呢，其实是它是你要告诉它说你的决定项到底是长的。刚才有讲到，就是其实我们在一般在做像这种东西预测的时候，会拆两个部分，一个是决定项加上随机项嘛。等到这个决定项的部分的话，假设说像我刚才讲，就是它平均起来它就是一个固定值，它不随任何因素改变的话。你可以直接说你的这个 color 它就是直接是跟就跟一个常数，你就丢一给它，它就会是用刚才讲 ordinary quitting， 它就会直接假设说，好，这个地方整体来讲平均来看不管怎样就是一个固定值在那。但是如果说今天这个东西它不是单纯的全部都均一价，它可能是说，像我们真实的状况可能是有建材。有其他的一些因素在里面的时候，它可以去参考那些栏位。对，那你这个时候的话，这个后面追加的东西，你就可以把那些栏位对它的影响也丢进来，让它进去里面去计算。那这个就是叫 universal quitting， 对，那是两种不同的模式。所以可能当初在建这个模型的时候，你可能就要去评估说，我这个东西要不要先做一下 regression， 去看它是不是跟其他因素是可能有关系的。那这个时候再把它丢进来做后面的计算，因为后面跟前面又是就刚才讲那个其实是两件事情，对。不过其实以我来讲，我是都没有去把它考虑其他因素太多了，我就是直接说好，我就直接假设它真的有一个均一价在那里，虽然我不知道是什么。对，这 model 其实在这地方我觉得还不错，是你不用知道那个均一价大概是什么，反正就丢下去让它算就可以了，对。所以是 gstate 里面就内建这个方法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谢谢。好，大家还有问题吗？没有的话，那我们就再次掌声鼓励他。对对，顾客刚刚说有两个 model， 再说一个是买的 model， 然后有不同。
两种不同的那个地下的部分的结果。哦，对对对。那如果Queen有没有去有一套方法去把这些东西，就是有没有一个 benchmark， 就是一个真实的，然后用两种不同的这个 config， 然后去比较说有没有做过这样子？这个我就不清楚了。虽然我自己有想要说，可能我把这 data set 直接去拆开成两个部分，因为这边刚好是一家版，就是一个没有一个标准。对啊，对啊。不知道有没有，就是说应用在什么生理学，就已经有一个 benchmark 去比，然后用 Quick 去测试哪一个自己会标准。其实可以自己做这件事，像是叫你可以做 leave one out。Cross-validation， 意思就是说，你就故意留一笔资料不丢进去，然后你用剩下资料去 fit 模型，然后再拿它来看哪一个是收敛。你就来看你做出来的跟你当初留下来那个资料比它差多少。所有的模型都可以用类似的方法去来看。嗯，对，就是大概是这样。好，那我们就这次感谢那个阿哈带来演讲，好，谢谢大家。